好，来，咱们继续课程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个类似于这样的小玩意儿，小游戏，就是我们下面的任务。当然是建立在我们之前那个前面想写的那个太阳系模拟的基础上，因为里边的知识呢跟这用的差不多，就是加了一个键盘的控制，明白了吗？加了一个键盘的控制。然后呢，我们后期当然也要加别的效果，比如说爆炸，是吧？出一个漂亮的爆炸效果。这里边也有爆炸，它有可能是一个GIF 图片，也有可能是这个，我给大家破个记录啊。哎呦，死了！啊，最后一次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给2次机会。哎呦，完了！哎，不行，算了，已经老了。好了，咱们写代码吧，擅长写代码。下面的任务是什么呢？目标就是它，我们通过这个一下午的课程做出来，明白了没有？做出来。然后大家也可以看一下之前同学做的，听完我的课下自己做的。他们刚刚有个叫什么飞机啊？叫雷霆战机是吧？有个学生，这是学生做的，不是我写的。我就是 copy 他的代码，他这些图片都是他自己找的。报了个错什么意思？哦，这是那个乱码是吧？这个不用管它，出事了吧？然后大家看我跑起来，好，他写的还比较牛，看到没有？他这是花了好几天写的，怎么打子弹啊 ？Ctrl 键，你们那儿卡是吧？啊，死了，已经死了。然后呢，他这个做的时候，其实今天大家学完就可以做了，因为这里边你可以看看这个图片就知道了。比如有的人可能对刚刚那个场景比较疑惑，那场景是怎么做的呀？看到没有？就有很长的图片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就是一个图片。然后呢，这个图片呢就干嘛？从下到上这样滚呗，明白了没有？啊，这就是个所谓的场景。好，当然这是我们的目标了，对吧？大家课下可以把这些细节完善一下。我课上的话，把核心东西给大家讲了，大家知道怎么做就可以了。听懂了没有？这些细节大家自己去琢磨。好，那么我们的任务是做个小项目。那么我们的第二个项目，上午叫太阳系，那么现在给大家讲个什么呢？叫 play game。play game 好不好？飞机游戏。那么我们以前讲的那些类，我们能不能用？仍然可以用吧？啊，必须可以用。叫 plan， 就叫这个吧，叫 plan。然后呢，把我们以前写的这个公有的这个方法，这些，还有 imagine， 帮我拷过来。这些包我们仍然都要，听懂了没有？仍然要。imagine 这儿当然这些都不符合要求了，后期我们可能要替换，换成我们需要的，明白？好，这些背景啊什么对不对？咱们可以先留2张了，后期再慢慢的换吧，把背景留着，然后留个sun就完了，别的都不要了。后期我们可以去下几个飞机图片、坦克图片进行替换，听懂了没有？然后在这儿呢，这些代码仍然不变。如果你要调这个窗口大小的话，自己去调一下。比如现在我要调成多少呢？500×500，看懂了没有？这个你可以自己去调。然后呢，这个工具类这儿呢，加载图片跟以前是一样的。这个 myFrame 这儿呢，差不多。
差不多。我们呢写新窗口的时候呢，也要继承它。来，我们下面看一下，现在因为我们有了一个比较好用的父类，现在用起来就很轻松了。来一个类，叫 plane 什么呢 ？game frame 吧，飞机游戏窗口。继承哪个类？是不是我们自己写的这个 frame 啊？看到了没有 ？my frame 继承它。完了之后呢，下一步干什么呢？我们要干嘛？是不是画我们内容啊？啊，好，在这里边呢，当然我们首当其冲呢，是把这个背景和这个比如说那个飞机图片画一画。目前没有飞机的话，哎，有飞机啊，咱们刚刚那么多图片，是吧？这么多图片呢，刚想起来，是吧？这太多了，随便找一个呗，找这个吧，要不？可以吧？这个不大不小正好。哎，对，咱们这么多图片呢，我竟然说没有，哈，sun 就不要了，这叫什么？起个名字叫 plan。就大家学这节课的时候呢，必须要把前面的那个课复习看一看，一定要对这些代码有一个基本的了解，知道怎么样加载图片，对不对？怎么样做动画？好，那么这样就简单了，怎么办 ？image 背景是不是仍然需要？叫 game 叫这个 game util 点什么 get image 是吧？叫 images 点 bg 点 gpg， 好，这是我们的图片这个背景，还有一个是飞机图片，是不是也需要啊？是吧？好，加载一下 plane， 注意啊，这是 png 图片，叫 png。好了，下面的任务很简单，干什么？是不是我们画窗户就可以了？ graphics G， 然后呢 G 点 draw image BG， 从零开始画，因为它是个背景图片，对不对？好，还有什么 G 点 draw plan 是吧？啊，我开始胡说了 ，draw image， 然后什么 plan 对不对？看懂了没有？好 ，x y， 我们画一个坐标，随便写一个吧。然后刚刚又想起这个背景的事儿，哎，这儿不也有很多背景吗？是不是有很多呀？抄一个不就完了吗？是不是？这么多图片，抄一个呗。这个不要了，咱们多的是，就叫 BG PNG。好了，下面的任务就是启动，我们写个 main 方法进行调用 ，new plane game frame 点什么？点 launch frame 吧？还记得这个吗？老师没有这个类啊，没有这个方法啊，在哪里？在你的父类这儿吗？我是不是写了？我继承了这个父类，是不是意味着我也拥有这个方法？对吧？好，于是跑起来，好，是不是来了？看到没有？这个飞机呢比较小，怎么这么难看呢？飞机比较这儿呢，在这儿呢，哈哈，我也没让它动，对不对？怎么看着这个图片这么别扭啊？是咱们飞机选的不好，还是看看它的那个主要的飞机是哪个呀？他自己用的是哪一个？这个是吧？啊，对，这个靠谱点，这个看起来，把图片替换了就行了。这叫plane PNG 是吧？
然后我们这个窗口呢大了点是吧？跑起来看一下吧。是这个是不是？这是我们的图片，看到没有？好，它这个图片不够大，我们还得搞一个更大的图片。它是多少？再把这个窗口大小调一下，搞小点，宽度多少？400。他用多少？我不知道他用多少，他用300是吧？那300吧。啊，是吧？这样的一个图片啊，当然这个图片大家可以换了，这个随你的便，你爱怎么换怎么换，听懂了没有？爱怎么换怎么换。好了，关掉。下一步干什么？我们是不是要分析我们的这个程序了？在这里边，显然一眼望上去以后呢，肯定有个飞机类，还有子弹类，对不对？这个你要承认，飞机类和子弹类。所以我们首先要搞什么？搞一个飞机类出来。在这里边我们定义一个飞机。plan。那么显然我们考虑一下，这个飞机呢需要什么属性？图片有没有？有吧？啊，显然有。坐标有没有 ？XY 是不是也有啊？好，然后是不是要自己把这个画出来 ？Public void draw。大家如果太阳系做完的话，那写这个就很容易了。导入一下，然后呢，这里边是不是画我们刚刚那个写的代码？把它画一下。装什么？装 plan， 我们自己的这个图片，可以把它叫做 image 吧，飞机图片。看懂了没有？好，这样的话，构造器要不要加？你不能这么写吧，不能写死吧？也许我们还有别的飞机呢，是不是？不要写死。所以在这儿呢，声明一下，然后呢，在下面写构造器。构造器这3个要不要？要。好，然后这儿呢 ，register image 等于这个，咱们这儿呢传字符串。好，这是我们上次课的内容。好了，这样就加了构造器了。然后呢，建议你呢每个类呢，大家别把空构造器呢你也别丢了，对吧？加一下。虽然可能暂时不管用，对吧？可能我们以后用得着。听懂了没有？空构造器别丢了，无拆构造器。好了，这样我就写完我们这个 plan 了。现在我需要画这个 plan， 是不是非常简单 ？plan p 等于什么 ？new plan。这里边是不是需要传地址 ？images 杠什么？杠 plan 点 png。然后呢，它出现的位置50，这是不是我飞机的位置？好，然后干什么？让它动起来呗，是吧？动起来，啊不，让它画出来。现在还没有动的地步啊，还动不起来，是不是出来了这个飞机？对不对？好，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内容。那么一会儿呢，我们来实现键盘的控制。